呀？丑妆，你怎么评价呢？那如果我天生就长这样，你会喜欢我吗？反正我觉得你们大家还是需要用功。对，平常在家里在对着镜子，最丑是什么样子？最好玩是什么样子？对，导演一叫你演一个这样表情，就马上就可以弄出来了。因为你去看一下所有的喜剧演员，几乎都是独门一套。Mr. Bean 其他演他就不好笑，他一定是 Mr. Bean， 因为他一生人觉得这个是最好笑的。很多表演那个节奏，你要自己生产你的，所以星爷要选择很多什么酱爆啊，他星爷不能灌给他们呢、啊。如果星爷是灌输，哎，你一定要这样做，你一定要你这样做，有时候反而可能没达到太多效果。我记得啊，我跟他拍最后一部戏，我们是拍好像是《食神》啊，我就跟经纪人说，我说我怕我没有办法达到他的要求，因为我觉得星爷是这样的，星爷他在不停去变化，他在不停他要求每一个人给他不同的东西。这个经纪人告诉接了没办法嘛，然后我听完之后，我就装着一个好像哇，我强大了，喂，哎，来了，拍了啊，这么什么，拉剧本来，最后还是别人家发现星爷，有人说哎，变了，很有底气啊，你现在，所以这个也是蒙骗不了人，就是这十多二十年里边，我到底有没有进步过，我都不知道。我不知道，我要想清楚。二十年之后你再回来拍，你照那些戏还是这样子的话，你回家睡觉吧。对，大家聊。所以这个喜剧这回事呢，首先你有一个很好笑的一个感觉，比如你性格就是，就是你不能去模仿别人风格。就我一开始还以为，哎呀，给你帮你选了这个角色，对不起你。没想到刚刚那个看到那个喷水，你就，哎，非常好，那个反差点，好，知道吗？好，你有喜感呢，没想到，挺好的，是吗？是，他挺好。那把偶像包袱拿下来就好玩了吗？哎，你会不会因为参加完这个节目，然后人家就不让你做这何洛洛了呀？因为你完全没偶像包袱，今天不会吧？我觉得不会啊，不会啊，挺好玩。你看声音都维持那个人的感觉，挺好啊。还没有走出那个戏，走出来了，因为就要 enjoy 在里面呢、啊。先玩着吧，对，真的。啊，我们接他们接下去还得拍那两场，对对，快拍吧，哎，真的天亮了。哎，在拍什么呢？拍戏啊。今天几点收啊？不知道。今天新年快乐，好久不见。今天怎么的都得少一点。明天没事了，今天最后一天。明天走吗？走，明天走，明天回北京了就。行，你拍你的吧，我还在拍着呢。拜拜。加油啊！主要在哪里？是这样的。淤青啊，然后这种的，然后对对对，这种两翘的这种，然后这边是大淤青，就是这样就可以了，就还然后对，我不知道你们要怎么做，就还是以你们为主啊，就是眼皮和这儿都可以加，算够丑了吧，真是天眼，你没画吗？还我才在我刚好做完。我三拳，我八拳，我稍微轻一点。我第二，他那个戏其实拍出来之后嘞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那个原来的，你们就好像不太理解，就是叫你们去化丑妆。我想问你，你觉得你自己哪里是最美的？你没什么感觉？我感觉我长得很均衡。很均衡，那哪个地方你比较自豪的？鼻子吧，鼻子，那你把你鼻子弄得，你看见之后你都想吐的样子，那就让他们走。你不自己试一下？我自己试一下，因为我不知道怎么调这个颜色，他们在调这个颜色，他们要做那个山峰。不是淤青的那个，是把它变成另外一个形状，譬如说他眼睛打肿起来了，戴个明发把它绷起来了，这一种。
最简单，我们先做一个纯种起来的。已经达到一个 OK， 你应该把那个眉睫毛都撕掉了，要么你打扮撕掉粘一半在这里。哦，那也可以。对，那人家打到你都哇，你们这很轻手哦。你自己去弄吧，因为我们就没有叫化妆师来画的，一个化妆师他也不了解你的角色，是不是你应该去告诉他你应该怎么弄呢？你还有没有什么就是别的颜色的笔啊？有，就是可以有别的颜色弄在脸上。对对，你把它变成黑的，黑它像小狗一样，那种小花狗。好像这个了。那个丑妆，什么叫丑妆呢？就是你要男人看见你都害怕，就赶紧走了。像鬼一样。你好像小花猫。Hello。妹妹，那个你是丑丑香？对，我还没有夸完呢。你坐下来，你想象一下，你们打到面目全非的时候应该是怎么样的？其实你们自己真的要学一下。你几岁了？我42。对呀、啊，我拍的时候才30多岁，我都自己化那个妆了。啊，真的，你们好厉害、啊。没有，没厉害，我只是说你们有想象力的吧，对吧？嗯。所以你一定要告诉别人我们想做个什么妆。对。明白的。我这眼睛不够黑，再给我黑一点。没事，等会儿。大家对于扮丑的认知是不一样的，但是我就能感受到老师对于扮丑，他会有一些他自己的设计在脸上，所以我觉得说扮丑可能他不仅仅是扮丑，可能在老师眼里也算是一种美学设计，所以我觉得。这也是一门学问，以后可以多学一学。啥呀？丑妆，你怎么评价呢？评价？那如果我天生就长这样，你会喜欢我吗？长板子给秋香杀青，谢谢大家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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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你们杀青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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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好意思，辛苦了辛苦了，谢谢。您带了奶茶，我们采访完最后一个哪杯啊？都一样的啊，一样的。来这一组的，这一组的跟那个老师合个影。